点肉，挺不错。今天挺我了。哇呀，太滑了哇！好便宜呀！好大好大，我得这样子抓。大大。这边有2条小鲫鱼。哎，没有死，我还以为是死掉了呢。它还在喝水，你看，被海浪打上来了。带走，收了。这里还有一点头的躲在里面去，你看，咦？啊，这边发现2个螺。哦，是的，哎，有了，这边还有一个大，一个小，哦，带走，挺不错的今天。这前面，哇，暗藏一个，哇，黄金螺，还有一只皮皮虾呀，哎，好了，喂，哦，哦，好肥呀，哎呦喂，个头太滑了，这可以吧？收了收了。哟，哎呦，太滑了，找一下，哇，好沉！哎，看前面，哇，看，哇，金灿灿的黄金蛋啊，都扎窝在一起了。哦，哎呦喂，看，个头好大，哎呦喂，还有一个，哇，都埋在石头里、沙子底下了，有喂！哎呀，我太滑了，一个一个来放进去。哇，这暴风雨前期，海货都上岸了，直接要爆头了。哦，